这是我在虾皮买的显示卡风扇，从大陆寄过来的，它是副厂的风扇。我已经将原先的风扇拆下来了，先来试试看它的滑顺程度，很快就停下来了。原厂的整体看起来比较丝滑。接下来将风扇的外壳取下，这边有4颗螺丝要拆。之前安装的时候直接省略掉2颗，现在只要拆剩下的螺丝就好。第一次拆卸的话，外壳会比较紧。马达上有3颗螺丝，此处的风扇外壳要对准这个洞，螺丝才锁得住。这里固定的螺丝孔不用锁太紧。开机测试，原厂风扇、副厂风扇贴纸没贴准。接下来用软铁来测试风扇的转速，这是预设值的噪音，这是100%全开。我发现最低转速它会出现停顿的现象，